不是爱到好命不知行，吃开伤痕才知痛，什么温柔的笑容是美丽的陪伴。消失的热情，冷淡的温顺，我在黑暗的空气中找寻最后的可能。吵闹的声音，无聊的剧情，一段感情渐渐变化，事到如今我才知影，是不是爱到无命不知痛，吃开伤痕才知痛，什么温柔的笑容是美丽的陪伴，是不是当过生死不知寒，失去了后才知输赢，原来今生的孤单，既然初见面的时就已经注定，是不是爱到无命不知痛，开伤痕才知痛，什么温柔的笑容是美丽的陪伴，是不是当过生死不知寒，失去了后才知输赢，原来今生的孤单，既然初见面的时就已经注定，谢谢，谢谢曾志豪。志豪，哟，我替恁爸爸感觉足欢喜的，啊，我嘛要甲恁爸爸讲，真正足好命的啦，出嫁这个好后生，这个囡仔真正真好，今天唱得非常好，很棒，无甲恁爸闹气。而且这首歌真正要唱到讲有家己的味的，足困难的，因为它既定的那个味道印象，大家拢足深的啊。啊，摕来唱歌比赛嘛，足侪人比啊。但是你有法子唱出你家己，我都感觉这是不简单。而且在这样的力道当中呢，很足的力道当中，还看得到层次跟个性，我就觉得很棒哦。你今天真的展现得很棒。来，请子宏老师为咱讲评。志豪，那个。从第一次比赛啊，十几年前比赛就看你到现在，我真的觉得志豪的进步，那个是一个历练，真的觉得。那你说志豪不紧张吗？我不相信，志豪我唰啊哇去溜。对啊，刚刚麦克风换手是因为我这边抖太快，换一支。对，还是会紧张，啊啊、因为比赛就是会紧张的，一定的。对啊对啊、但是我觉得好的歌手就是要你要想办法克服你的紧张，而且我觉得练习是很重要。我相信志豪是。经过这么多年经常在唱，这个练习非常的足够，所以可以用经验跟技巧来弥补这个紧张，我觉得这一点是值得大家学习的。嗯，志豪真的进步很多，谢谢，很明显，谢谢。好。